山谷中，有一只小鸟，名叫娜娜。它生来就有着与众不同的梦想，它渴望独立自主地飞翔在广阔的天空中。它告诉鸟妈妈，它要展翅高飞，去探索属于自己的世界。鸟妈妈明白培养独立性格的重要性，便鼓励娜娜勇敢追寻梦想。娜娜踏上了她的飞行之旅，她面对着无尽的蓝天和风的挑战。起初，她摇摇晃晃地飞行，经历了一次又一次的失败和摔倒，但她从不气馁，她相信坚持和努力终将让她飞得更高。娜娜遇到了一只智慧的老鹰，老鹰告诉她要学会独立思考和决策。于是，娜娜开始观察周围的风向和气流，学会了如何在空中保持平衡和稳定。她的飞行技巧渐渐提升，她能够自如地穿梭于云朵之间，享受着自由的美妙。在她的冒险旅程中，娜娜遇到了一只受伤的小雏鸟，她决定独立地寻找草药治疗小雏鸟的伤势。她飞越山川，穿越森林，最终找到了一种能够治愈小雏鸟的草药。她用心地照顾着小雏鸟，直到它完全康复。最后，娜娜回到了鸟妈妈身边，她充满自信地飞入了巢穴。鸟妈妈欣喜地说，娜娜已经成长为一只勇敢和独立的小鸟。她告诉娜娜，无论将来她的翅膀飞向何方，她的独立和勇气都将是她成功的支撑。